主后2024年12月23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课听得胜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。罗马书第8章31到39节。关系这个代志，咱要安怎讲？上帝若为咱，啥人会当抵着咱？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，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，敢袂将万物嘛白白赐互咱？啥人会当控告上帝的选民，宣判因做义人的是上帝？若安尼，啥人会当甲因定罪？无，基督耶稣已经死，搁上帝有替伊对死人中搁活，呾坐伫上帝正边，得替咱祈求。啥人会当测断基督对咱的疼？是患难，是困苦，是迫害，是夭饿，是散赤，是危险，也是惨死。照圣经所记载，因为你的缘故，阮规日面对死的威胁，人看阮亲像要互人杀的羊，拢毋是。伫这一切的代志，咱靠疼咱的上帝得胜到有剩。因为我确信，无论是死是活，是天使，是灵界的统领者，也是权力者，是现今，也是将来的，是天顶，也是地下的神灵，也是其他的被造物，拢袂当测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。课听得胜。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人生价值观，而且这个价值观往往不可动摇。有一寡人掠趁钱做人生价值，努力工作、投资，希望趁出搁较侪钱，会当享受生活。有一寡人掠家庭做人生价值，愿意加开用一点仔时间陪伴亲人朋友，宁可减趁一撮仔，也要塑造疼的家庭和美好的人际关系。有一寡人掠自由做人生价值，介意无拘无束的生活，无想要互人管，只想要做家己意爱的代志。也有一寡人还伫找找人生的价值甲意义，通好活点当下，也是过一天算一天。无共的人有无共的价值观，这个价值观并无对甲毋对的区分，只要是掠家己欢喜，无伤害别人做前提，拢无啥物毋好。不过，咱身为基督徒，人生的价值观还爱加一项基督的疼。但是，啥物是基督的疼？搁安怎领受基督的疼呢？保罗讲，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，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。换一句话讲，基督的疼是牺牲的疼。这种疼无法度靠理智判断，也是猜测处理，需要用心伫圣经中来体会。亲像神学家加尔文伫加尔文基督教要义中所提醒的，无应该伫人的理智判断，也是猜测顶面追求家己的信念，是着相信来自圣神稳密的见证。若只是用科学理智来判断啥物是基督的疼，检测会丧失信仰上重要的核心价值。这疼偌尔大，亲像保罗所询问，啥人会当测断基督对咱的疼？是患难，是困苦，是迫害，是夭饿，是散赤，是危险，也是惨死。保罗确信，拢袂当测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。基督的疼伫苦难中若显明，通用母亲
生产的疼来比喻。当母亲怀孕生囝，爱先忍受9个月怀胎的不便，身躯甲心理拢承受极大压力。伫生产过程中，亲像打点生死线，随时有性命的危险。用理性来看，明知怀孕生囝必须承受极大的风险，却会当用疼赢过生产的痛苦。莫怪保罗话讲，伫这一切的代志，咱靠疼咱的上帝得胜到有剩。赫然，天主教神父如因伫向下的移动基督的舍己之路册中讲，咱的价值并不在伫别人对咱的回应，是在伫上帝对咱永恒的疼。基督的疼是永恒的疼，这份疼是基督信仰的核心价值，也是建构咱人生道路的基石。假使伫生活中遭遇挫折，互人误会，甚至迷失人生方向的时，倒转来基督的疼，找求人生的价值，随时提醒家己，人生的价值是建立伫基督对咱永恒的疼。默想，我要安怎定义家己的人生价值？我安怎感受基督的疼？我安怎定义家己的人生价值？我安怎感受基督的疼？咱做伙来祈祷。主爱上帝，感谢你的拣选，互我会当领受基督的疼，甲你白白的恩典。愿我会当回应你的拣选，甲人分享你的疼，较胜我人生的价值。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